拍的真的非常好，你就认识了边缘，你认识了刘浩。我的老家是新疆，然后我在伊犁出生，边缘是我姑姑的非常好的朋友的儿子。 Joyside 是我们现在 everything 的 reason。第二次排练完了，我们就一块儿去吃了个火锅。你还记得北京 Bubbles 里面他们在金鼎轩吃饭的那段吧？我就觉得哇，我走到那个纪录片里面了。也是一种红色的那种感觉的背景。昨天喝了吗？我喝了。没喝点啤酒吧？要不反正也没事。就很神奇。我也想跟他们去吃金鼎轩。要杯辣酒那边做特辣。要特辣九宫格。我要吃个午餐肉。没有。然后大家在点菜，在聊天，在笑。昨天喝大了，生物钟，平时还挺健康。只要跟大家在一块儿，是吧？是，才是变得比较疯狂一点。啊。边缘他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天生的 frontman， 他的整个人，他的 body language， 他就周身散发出一种主唱的魅力。他可以在人群中一秒就回他的那个孤独的那个状态。嗯。他有他自己的世界，他想回去就回去了，随时就回去了。瑶瑶加入使我酒量有了提升。他让你感觉舒服。嗯，他会照顾每个人。哇，午餐肉，哇，鸭肠，爆发。那同时他自己保持他自己的那个世界，我觉得哇，这个太神奇了，这怎么做到的？说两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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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两句。来，没问题，喝吧。好，这个大家都很认真。他们长大了，他们长大了。还有多少没有？大姐，这个今天，这个，这个呢？里面是这个，六一儿童节。哇，行，来，好，被打断了。非常荣幸认识大姐，通过这个卓赛这个平台。哎呀，咱们合作的很愉快，嗯，排练的很有感觉，特别是你们两位和阴天使进来给这个乐队的人生的提升，朱晨的这个键盘的一加进去，整个的音乐非常的丰富，旋律优美，节奏动人，太官方了，好，感谢，好，你不出来了，对，时间是无法避免的。嗯，哦 ，personality 没有变。对，刘浩还很逗。不是你是什么情况？不是你发言今天？我发言你不能，你喝什么呢？我喝这个，喝奶啊。对，他们现在也是很，就是很有 spirit， 就是我就立刻发现他们很想去欧洲，就是回到可能他们第一次。巡演的那种感觉，因为我感觉这个给他们留了很大的一个印象。I just want go more place before I die. I don't want to die here. Breaking Bubbles 拍完了，你们就去了德国，是不是？对，就完了，在德国有个巡演。嗯，差不多在一个月，两个月，两个月，整两个月，然后演出两个。
先是一个月演了一个月，然后歇了半个月，然后又演了半个月，嗯，啊，想家了，那玩意儿没微信的吧？没有没有。而他们到现在为止，他们每个人能说两句德语。嗯，单个数。还有别的吗？除了单个数以外。Bitter数对。还有两个星期呢。单了三个星期。哈哈哈哈哈。写字儿。Butterfly。哦。筛子。哦，这就不知道，筛子谁？都会说呀。哎，就还有一些脏话嘛，还有一些脏话。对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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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杯